纸尿片上午补货，中午就被清空了一半。商场经理告诉记者，经过这个周末的抢购，奶粉估计得断货两三天。不过有市民抱怨，现场并不是所有商品都比网上海淘或香港购买便宜，有些还更贵。现场不时看到有市民拿起手机拍价格存起来，尤其是年轻人并不急于出手，而是比价之后再考虑是否出手。回去对找一下，看网上便宜还是最便宜。记者发现，像美国箭牌洗发水、牙膏中的爱马仕，这些备受市民关注的明星产品，今天依然没有如约上架。有市民抱怨，场内商品种类太少，逛了一圈什么也没买着。化妆品啊，还有那些药品少而已。更让人郁闷的是，由于现场不接受现金支付，买单要提供身份证信息，还要手机注册、网上支付，一套流程下来要花上半个小时，导致买单队伍大排长龙。我好像有点想在网上买，因为它真的很慢，我觉得。而卖场也不断通过广播、宣传单张反复提醒顾客，可以通过公司网站进行线上购买。网上的商品除了品种更全，满一定额度还有优惠。所以有意海淘的市民不妨在家里舒舒服服的海淘，不用再去现场数人头了。再来看哈，主持今日一线这么多年了，我自认为呢对各种骗术应该是见多识广了，可是架不住骗子们的智商和创意也是在水涨船高啊，所以学无止境。下面我们就一起来见识一些最近新出现的骗术。嘿，我刚刚用手机积分兑换了两张购物券哦。这么好的事儿，我也收到信息了，我的还可以兑换现金呢。真的假的？尊敬的用户，您的手机话费积分已达到20000多分，可兑换200元的现金，请登录某网站兑换。最近有网友突然接到这样的短信，发件人写着10086，但是按上面的网址打开后出现的界面却要求输入姓名、身份证以及银行卡号和预留手机。不用想，这就是一个钓鱼网站了。如果按上面的方法操作，你会损失惨重。之前就有深圳的街坊因此被骗了28000块。我们发现呢，此类短信一般都会发一个网址链接，那我们现在再把这个网址输到电脑里，看一下是什么样子的。可以看到这个界面呢已经是无法正常显示了，而且在页面的正中间呢有一个提示，说这个网站是假冒中国移动通信的。如果你执意要点进去呢，下面有一个继续访问，打开这个继续访问，它是说域名解析错误。有些诈骗链接已经被警方查封，但新的诈骗网站总是层出不穷，所以街坊们切勿透露自己的重要个人信息，比如银行卡号、身份证号以及预留手机等内容，因为这三样东西是一些快捷支付方式的重要认证信息，所以被骗子集齐之后就很容易盗刷得手了。而大家收到的所谓官方信息，其实都是由伪基站发送出来的，而这种设备能够搜取以其为中心一定半径范围内的手机卡信息，任意冒用他人手机号码强行用用户手机发送诈骗、广告推送等短信。此外，最近还有一些奇葩骗术也是让人眼花缭乱。骗局一，假冒老师课堂收手机骗术。最近高校里出现了一种新骗局，上课时突然进来一个貌似学校老师或者领导的人，走进教室和老师说一句，老师不好意思打扰一下，便径直走到正在玩手机的同学面前收缴手机，并说下课到我办公室取手机，不用问，这手机你是拿不回来了。骗局二，街头低价 iPhone 以假乱真。街头低价卖 iPhone 这种看似老掉牙的掉包真假手机骗局已经悄悄升级，最近不少街坊都被仅仅价值100块钱左右的高仿山寨手机骗到，乖乖给钱。骗局三，刷卡时被签字。刷卡签名遇到双层复写纸，骗子用的都是无碳复写纸，只要在上面那张自己的刷卡纸上签了名，下面那张更大金额的纸上自然也印有了自己的签名。一些服务员会把别人现金结账的金额再用另一桌的银行卡刷一遍，如果你没发现就白白帮别人买单，而现金就到了服务员的手中。在这种情况下，就算报警，服务员也会推说是卡主本人的亲笔签名，他们什么也不知道。信息量太大，我觉得我还需要时间啊消化一下。有些街坊可能会问了，你们公布的这些案例也有用心的人看到了，学过去了，骗其他人怎么办呢？我想说啊，只有我们都学会了，知道了，并
定把这些案例都跟身边的人说一说，大家都变精明了，骗子哪还能得逞呢？现在说起插队。